各位好，我是大宇，今天跟大家聊一下我平时用的一些摄影的器材的问题。因为索尼最近发布了一个 APS-C 画幅的这个6700，所以我呢一直以来也是一个 APS-C 画幅的用户。像我常年使用的有这个富士的这种 APS-C 画幅的相机，这个还是蛮好用的，能有一个非常好的色彩，这是富士的一个特点。现在这个机身也有一些各样的小问题吧，所以我一直以来是想更新一个这个 APS-C 画幅的相机的。那由于这些年我用的几乎所有的设备都是索尼的，所以我就对于这个6700啊发表一些我的看法。那最早呢，我是用过索尼的这个6300其实算是我的第一个正式的相机，因为之前我都是用富士的，转成索尼之后，我当时是需要拍摄一些 4K 规格的视频那在2016年那个是6300可以说是性价比最高的存在，所以我曾经买过一个这个6300的全新的这个机器，用来也是干了一点小活。那后来呢，我们现在干活的配置呢，后来我们就变成全画幅，所以我现在介绍一下我们现在干活的一些配置。那我现在像我跟我的小伙伴们，我们主要用的是这台 F-3， 索尼的 F-3。那这个 F-3 呢，它主要的我们大概用的多的镜头就是这个1635的这个变焦的镜头。那这个相机呢没什么可说的，就干活的话就选它稳定，散热也好，然后菜单也非常的清晰，非常的好用。F-3这个相机我不多说，然后我们在干活的过程中偶尔可能会拍一点照片，或者是补一个机位。那这个时候呢，我们现在用的是这个 A74 加上这个2470的这个镜头GM2代。那这个也是一个非常可以说是全能的选择，不论你是拍照还是说拿来视频它也可以拍摄 4K 60帧，只是它有来键，所以这个是现在的一点如鲠在喉的地方，就是它其实裁切完了之后，它已经跟一个 APS-C 画幅的这个 4K 60P 是差不多的了。那现在索尼新出的这个6700，我认为完全可以替代它的视频的功能。你可以配一个 APS-C 更轻巧的镜头，用那个更轻巧的机身，却拍摄了和它规格一样的 4K 60P 的视频。所以 A7M4 的这个作为视频备机的这个功能，我认为是可以被6700取代的，这是第一点。还有就是我说另外一个6700使用的场景，就是在我现在的这个生活当中，我一般出去旅游呢，我可能会带一个现在这个 ZV-11，像我装一个这种广角的定焦镜头，拍孩子呢，它还是蛮好的，上面有这个兔毛，很可爱这个是比其他的相机可能更好一点的这什么胶囊的麦克风，但是我用下来并没有感觉到它的好。这个相机呢，我也用它拍过一些照片，虽然它只有1200万像素，但是我觉得我们旅行所拍那个照片大部分都是在手机上看，也足够了。那个 iPhone 12的1200万像素，我现在觉得依然是够用的，所以这个相机它有全画幅的1200万像素，那我觉得也是足够用的这么一个水平，再配合一些锐度高一点的镜头，它确实能带来一些也是比较好的一个观感吧。因为我们也都是在网上传这些照片，但是如果你觉得它的拍照水平还不够的，那我现在出门呢，那我就会用以前我曾经在几年之前购入的这个 A7M3 拿来拍照，还是我觉得还挺够用的。它视频性能确实是不太行，拍照呢2400万，然后有一个全画幅，像我配这一个索尼的这个85 1.8的人像镜头，我觉得这个画面也挺锐的，晚上夜拍什么的，出去拍孩子呢也是可以的目前就是这么个情况。但是我看这个6700出来之后，我先给大家看看这个镜头这是我几年前买的一个现在已经战斗成色的这样的一个 APS-C 画幅的1018这么一个镜头。这个镜头还是带防抖的，然后它只有这个体积。那么我们再看看这个全画幅的这个1635其实也差不多的一个水平你看它的尺寸要大这么多，所以这就是 APS-C 更大的优势。APS-C 最大的优势就是轻便，那不只是机身的轻便，更加的是这个镜头的轻便。我
如果说现在我出去带娃，我需要一个相机，可以拍一些视频，当然是4K 60P 的视频，然后就是带娃旅行嘛，我不想要有太重的负重，因为毕竟有一些孩子用的东西我还是要带的，孩子的水，当然我也可以让他自己背，但是我还是希望有一个更轻便的这样的体验。我上2个礼拜带孩子去了一趟这个环球影城，我真的是就理解那种真的是很累很累，背着很重的装备我甚至还带了我们一家4口1天的这个换洗衣物，我又带了这只全画幅的这个 ZV-11，虽然 ZV-11其实它在全画幅里已经是可能最小的这种了，但是我因为带了2只镜头嘛，就是 BZ 的这个1635和这个85 1.8，那我其实都很后悔的，我觉得我应该带一只变焦镜头。如果再让我有一次机会，或许我会选 ZV-11配这个腾龙的这只2875，它是比这个 G 大师，它是比我这个上面 G 大师这个要轻得多的。这个镜头也有2代，但是我觉得1代已经够我这个家庭使用了，所以我一直也没有更新。这个确实是又轻又方便，我觉得这一只镜头就够我这个旅行用的了。那当然，如果你有腾龙的另外一只28-200，当然也是更好了。但是28-200我之前买一直缺货，前几天我去日本，我看日本的售价全新的也不到，退税结束之后好像不到4000块钱，所以我一直觉得国内卖的太贵了，我就没买。那这个如果我们旅行1850 2.8，我觉得那个镜头如果再配6700，那是一个很适合旅行的这样的一个轻便的一个搭配。那适马还有很多这个其他的镜头，比如说像这个我有的这些芝马的30 1.4和这个16 1.4，这都是我用过的，还有56 1.4。我觉得配一个30 1.4，再配一个1650 2.8那个适马的镜头，就这2颗镜头，再加上一个6700的机器，在带娃旅行的这个场景，可以说就完全够用了。在我日常拍摄当中，如果用一个6700做这个背机，或许我的整个的这个拍摄的这个负重会轻很多，而且我的成本也低很多，因为毕竟 A74 还是比这个6700要贵，而且 A74 的镜头也会比6700贵很多，所以我是打算买一个6700，我看看是不是替代掉 A74 或者 A73， 或者做一个我带娃旅行的一个唯一的相机来使用。所以这是我对6700的一些看法。那很多人说这个6700你买它好像没有什么必要，但是我真觉得 APS-C 在整个轻便带娃过程当中是有很大的优势的。虽然这么多年我就是用索尼6300这一台 APS-C 机器我实在是因为这么多年索尼的这个 APS-C 的机器都没有一个说能打的让我觉得比6300好到我愿意掏钱去换的，是吧？比如增加了防抖，那我就是我也不需要那么防抖，而且很多镜头都是防抖的呀，是吧？像我这支24240是吧？索尼原厂24240最狗头，这只头是吧？这都是带防抖的 OSS， 所以我觉得没有必要说为了这一点功能再去重新花钱，所以我一直以来用的都还是6300。那么6300可以说是一个钉子户哈，在我这儿就跟我现在拍摄用的这个 G7X2 一样， G7X3 我也没升级，所以我就觉得可能这个我是该换掉6300的时候了，所以我就觉得新出的这个应该是还是可以畅想一下，或者我们就换一下，好吧？今天就到这儿。我这个视频反正你要喜欢的就给点个赞，不喜欢的你反正也别骂我，是吧？保护一下，不要这个伤害我残存的一点自尊心。好，谢谢大家，好，再见。